你知道洗衣机可以变成恐怖的怪物吗？今天我们就用聚合物粘土制作一个恐怖的洗衣机怪物模型摆件，让你一看就会，一做就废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老规矩，我们在制作模型之前要先画出模型的设计图，然后拿出制作材料超级粘土。我们把粘土先揉搓出一个四四方方的长方形，打磨平整之后，用一个圆片画出标线，再按照圆片的大小把粘土掏出一层，再拿出一个小一点的圆片，按照之前的样子画出标线，再掏出一个大圆洞，做出一个洗衣机的滚筒。打磨平整之后，再给里面粘贴一个齿轮，再用丸棒按压出滚筒里面的漏水孔，然后我们再给滚筒外面粘贴一些粘土打磨，做出一个大嘴巴，再粘贴一些细小的粘土条，做出拉扯的嘴巴肌肉，最后再固定一口锋利的尖牙。紧接着我们用粘土打磨做出一个长舌头，雕刻出舌头上的纹理之后，再粘贴一些粘土打磨做出血管的纹理，然后把做好的长舌头固定在滚筒大嘴巴里，再用直尺在洗衣机上面测量好距离，雕刻出沟槽，雕刻出一个小抽屉，然后再用工具按压出一个圆形的标线，打磨掏出一个圆坑，再固定一个圆球，然后用刀片在圆球的四周雕刻出裂缝，做出撞击碎裂的效果，再给洗衣机的四周也用刀片切割出一些裂缝，再给上面固定一个斧头之后，我们这个洗衣机怪物的大体就做好了。接下来就是涂装上色的环节了。我们在涂装上色之前，要先拆掉它的牙齿，以免染上颜色，然后再把斧头拆下来，给洗衣机整体涂装一层白色的丙烯颜料作为底色，再给四周的边缘渲染一些浅褐色，形成做旧的效果。然后我们用画笔把嘴巴的四周画上黑色，再粘贴一个显示屏，然后我们把洗衣机怪的嘴巴涂装上红色，做出它的血盆大口，再把上面的裂缝也都涂装上红色，做出伤口的效果。然后我们把它的牙齿渲染一些淡黄色，再一次固定在嘴巴里。最后给洗衣机上的圆片涂装上蓝色，再点缀上黑色，用画笔轻轻画出一些白色的纹路，再滴一些 UV 胶，用紫外线灯快速的烤干之后，做出一只大眼睛。然后我们给它的斧头也涂装上颜色固定上去，再给洗衣机的四周渲染一些浅红色，做出流血的效果，粘贴上标签和机盖，把机盖渲染上颜色之后，我们这个洗衣机怪物的部分就做好了。接下来我们拿出一些复合板组装在一起，做出一个房间的模具，然后把模具里面渲染一些浅灰色，做出墙壁，再把刚才做好的洗衣机怪物固定在模具中，然后我们拿出一些玻璃碎片抛洒在洗衣机怪物的四周，再给四周固定一些用粘土制作的衣服，然后我们给地面轻轻渲染一些红色的颜料，再点缀一些红色的斑点，形成喷溅的效果。紧接着我们给模具上固定一些标识牌，再用一块复合板固定上 LED 灯珠，固定上盖板之后，再固定在模具上做出房顶，最后给模具的四周固定一些亚克力挡板之后，我们这个恐怖的洗衣机怪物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麻烦给我点个免费的红心和关注支持一下吧。我们下期的模型更精彩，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欣赏一下吧。